我说怎么找了一圈都找不到这3个家伙，看一下，哼，又跑到隔壁来蹭凉席了。这个直接睡着了，看来这个凉席还挺舒服的。难怪一张凉席就给他们3个拐跑了。你们确定不回去了吗？不搭理我是吗？直接睡着。嘿嘿，嘿，回家了，走不走？走不走？完了，对呀，不搭理我了，不回去了。有凉席就在这儿不走了。醒醒，醒醒，走，回家给你夹个鸡腿儿，走，夹鸡腿儿了。一说夹鸡腿儿都不睡了，一群吃货。走吧，回去了。来，真现实，这几个家伙。不给吃的，我叫了半天都不搭理我，哼！一说给他们夹鸡腿儿，跑得比兔子还快，全回来了。这个尾巴也太好玩了吧，毛茸茸的。这2个是口渴的，狂喝水，吃的圆乎乎的，都和猫快都差不多了。救下它的时候，才一点点大。还不会跑，眼睛都没睁，1个月的时间长这么大了。你这个小胖子，吃饱了之后又跑过来了。看来我得给你买一张凉席才行，不然的话这张凉席都把你们拐跑了。